全款抢购者中，均价7000已算便宜，这个县级市的房市怎么了？刘刚决定去一个刚于9月底举行过开盘仪式的楼盘，看看有没有什么合适的房源。可是当他走进售楼部后，却发现偌大的售楼部里，虽然并没有几个客户，但既没有人主动接待他，也没有置业顾问上前给他介绍具体信息。在郑州就读的长垣级大学生小杨告诉第一财经记者，这批涨价之前购买的口罩机每台仅有7-8万元，疫情期间每天的口罩生产量却有2万多只，一个口罩的成本不到1毛钱，但当时出货价却不断上涨，从刚开始的每只出货价5毛钱，后期涨到了6-7块钱。随着环保治理工作的展开，钢材、商铜、电缆、电线等建筑原材料价格总体上涨，新建小区的建设周期延长，人工工资上涨等因素导致成本增加。